含首位男同志艺人 HOLLAND 佐正式出道，翻摄自 YOUTUBEVEIONII 与冷冰道美综合报道。南韩娱乐圈2018年伊始抛开保守包袱，昨爆出首位男同志艺人正式出道，在南韩掀起一阵议论。这位在1月22日出道的南韩偶像新人 HOLLAND 在正式出道前早早公开同志身份。苹果报道 HOLLAND 最新主打歌 NEVERLAND 以同志恋情为题材， MV 中满满的都是唯美男男恋，把大批腐女们颠得满地打滚。 Holland 的新 MV 拍得唯美浪漫，发射自 YOUTUBEVEIONII 在这支新曝光 MV 把 Holland 的与男性恋人相处点滴，包括床吻、肉体缠绵等拍的既唯美又浪漫，瞬间让 MV 成功引发话题。有南韩网友惊讶留言，天哪，这件事真的在我们国家发生了。相关影片取自 YouTube， 如遭一除敬请见谅。